赛罗爸爸，我们回来了，快让我们进去。你们几个别以为长得很像小奥特曼，我就相信你们。可我们四个真的是小奥特曼啊。我才不信呢。你们四个每人唱一首奥特曼之歌，来证明一下自己吧。好的，我先来。爱你孤身走暗巷，爱你不为什么呀，爱你过去过去忘，不肯顾一下，爱你不来的一下，这个对一下，爱你和我那么像，这个都一样，知吗？原来是你，托雷基亚，还想混进光之国，等着受罚吧你。好了，轮到我唱了。哎，我就是赛罗小淘气，亲生代全都是我小弟，如果谁要是不服气，揍得他像熊二丢了蜂蜜。哎，赛罗赛罗最喜欢格力，光之国的英雄是最有实力，投标也发射我当武器，无限形态展现我战斗实力。哦，赛罗赛罗你奥贝利，哈哈，黑暗扎基，你也等着受罚吧你。下面轮到我唱了。我们是一群小羊，小小羊耳朵上扬，我们住在草原上，妹妹晒太阳。我们是一群小羊，温柔可爱又善良。既然是雷德王，今天是什么日子？轻轻松松抓到三个怪兽了。好了，你也唱一下，让我看看你是哪个怪兽变的吧。我就不用唱了吧，我是真的小迪迦呢。不行，只有唱奥特曼之歌的才能证明你是不是奥特曼。我是一个大傻瓜，我是一个大傻大瓜瓜，大傻大傻瓜瓜。原来是贝利亚，你们四个好好做俯卧撑，每人做10000个俯卧撑，做不够不准离开。小朋友们，这赛罗也太神了，他怎么知道小奥特曼都是我们变的呀？